漂亮宝贝王祖贤小姐，靓女中的靓女李嘉欣小姐。每一个网友心里都会有归属于自个的女神，演艺圈的这种女星个个全是很极致的，不论是气质还是身材，基本上没有什么问题。但是在这个整容调整猖狂的时代，真真正正的美女早已越来越少了。要谈起这些真实的美女，应该是香港初期的一些女星。90年代最不缺的就是美人，在香港李嘉欣、邱淑贞、王祖贤等人，虽不能平分秋色，但是都留下了辉煌的一笔。周慧敏在几个人中被称之为玉女掌门人，曾经也是风光无限，多少人拜倒在她的石榴裙下。那时候网上有这么一句话很流行，最帅不过是黎明，最美不过周慧敏。周慧敏从小跟母亲相依为命，父亲的去世让她的童年缺失了不少感情，虽然母女两个人日子过得比较辛苦，但是她从来都不抱怨。如何在戏里说的对白，相恋一生一世，说了当没有发生。自古英雄难过美人关，周慧敏的出现吸引了无数个香港富豪的青睐，可惜的是最后都未能得到美女的回馈。最后周慧敏被倪震俘获芳心，两人认识短短一年就结婚了，以为周慧敏会很幸福，结果老公倪震被爆出不忠诚。据当时的媒体报道，倪震深夜激吻大学生张毛，这一时引起了娱乐圈一个大震波，而周慧敏也因此而发表单身声明。可后来却让人搞不懂的是，宣布单身还没到一周，周慧敏就又宣布与倪震复合。结婚11年，周慧敏被出轨多次，却可以一次次的原谅自己的丈夫，真是难以置信。有人叫你仙女吗？很白耶。你可不可以把你的腿放好白哦。怎么哎周慧敏是被誉为自然女神，这个直到现在还是有很多人承认的。尤其是刚刚出道的周慧敏，无论是颜值还是身材亦或者是肌肤，都是圈内无人能敌的，曾是中国香港第一玉女。年轻时代的周慧敏是许多男孩子都想娶的女星，年轻时的她外表可以算是很甜美了，甚至当时被称为香港的玉女掌门人。能够看得出年轻时的周慧敏肯定是一个差异的时光女神，各层面标准真是极致到完美，这也难怪会有那么多的网友喜爱她。作为女艺人，她对自身身材和长相的需求也是十分高的，为了更好的让自己始终保持极致的情况，周慧敏也做出了许多付出。网友们可能想象不到，为了更好的预防自身衰老，周慧敏不日晒，并且直到如今也没有小孩，反而养了一只猫，将其视为自己的儿子，这对女孩来讲全是难以实现的事儿。但这些办法的确是有效的。作为猫的爸爸妈妈都怕做得不好啊。是啊，你说怎能够要再想是做一个小朋友的爸爸妈妈呢？从最近的一些照片中能够看得出，52岁的周慧敏依然是那样的极致，身材也是性感到完美，和许多同年龄女艺人对比，可以保养成这种模样早已是很难得了。并且也有许多网友都称周慧敏是行走的乳胶娃娃，关键也是由于芭比一样的身材问题，可能许多年轻的女孩子都不一定有周慧敏的身材性感迷人。没法隐藏这份爱，是我深情深似海，一生一世难分开，难改变也难再。因此对女孩而言保养确实非常重要，大伙儿怎么认为呢？